远洋货船闯北极冰区，本想抄近道省点燃油和时间，没成想刚驶入冰区就彻底趴窝，整艘船被厚厚的海冰层层包裹，直接冻成了名副其实的海上冰雕。船长把油门踩到底，主机光明到发烫，船只却纹丝不动，连螺旋桨都被坚冰卡死，在一望无际的冰原上彻底沦为摆设。就连附近的北极熊都慢悠悠凑过来，蹲在冰面上围观这艘年度大冤种轮船，仿佛在看一场极地专属的热闹。走投无路之下，船方只能紧急呼叫救援。俄罗斯核动力破冰船接到信号后火速出动，这艘极地钢铁巨兽一路劈波斩冰，1米多厚的坚硬冰层在它面前如同薄冰一般，直接被碾压成细碎的冰渣。开到场面堪称硬核又解压，被困船员终于看到了脱困的希望。可就在所有人松口气的同时，一个最现实的问题摆在眼前：这波史诗级的极地救援到底收不收费？具体又要花多少钱？先给大家划清最核心的重点：人命救援分文不取，船舶脱困明码标价。按照国际海事通用惯例，再结合俄罗斯北方航道的管理规则，针对船员的生命救助属于无条件的义务救援，不仅会安全转移所有船员，还会提供食宿、保暖等基础保障，全程1分钱都不用船东承担。但破冰开道、拖船解困、航道引航等专业作业，属于标准的商业服务。破冰船的燃油消耗、作业工时、精密设备损耗以及极地作业的额外成本，全都要由被困船只的船东一一买单。具体的收费标准堪称冰爽刺骨。常规冰区应急解困作业，中小型货轮的基础费用就在40万至60万美元。4万吨级的散货船想要全程护航加彻底脱困，起步费用直接突破30万美元，折算下来单吨计费单价约7.5美元。若是大型 LNG 船、超大型集装箱船遭遇后冰围困，再加上远程跨区域逐冻、超长时段作业等附加条件，单次救援总费用轻松突破100万美元。部分极端复杂的救援案例，费用甚至接近500万美元。除了基础破冰费用，还有极地环境补偿费、应急待命费、超时作业附加费，一长串的账单明细，比北极的冰层还要厚还要重。要知道，核动力破冰船出动一次的成本极高，反应堆日常维护、船员极地高危作业津贴、远程机动的综合消耗，每一项都是实打实的真金白银。船东刚为船只成功脱困庆幸不已，转头看到天文数字般的救援账单，瞬间心凉半截。那份绝望的心情，比北极零下几十度的冰面还要刺骨。换成是你，船被冻在北极，面对100万美元账单，你是咬牙付钱，还是当场弃船跑路？